出来真的会变好喝吗？其实不尽然哦。为什么你知道？因为今天的状况是哦，你用这台设备跟你很熟吗？可能不熟嘛。你可能刚用一台新的设备，然后你对它的火力啊、抽风啊、干嘛都不是很了解的状况下，那机会最大的问题就是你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烘豆这件事情很麻烦，就是说，你没有烘到这个程度，你没有烘到这个烘焙度，喝喝看，你怎么知道烘到这个烘焙度会好喝？然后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概念，你没有烘到这个烘焙度，你怎么知道这个烘焙度是好喝？那换个角度来讲，你没烘到这个烘焙度，你怎么会知道这个烘焙度有这么难喝？有没有？所以你看到我们都是先体验，我们先做了，然后看到的结果，我们再去回推前面的事情。所以我们其实在重复这样的经验。只是我们学烘豆的话，就是说 ，OK， 我们有一些教科书，我们有一些理论啊，让你做一个参考。而这个理论啊，这些东西是绝对正确的吗？我觉得在某个范围内它是正确的，在某个范围内它是正确的，可是在这个范围之外，它可能变得不正确。为什么会提到这件事情我们举个例子跟我们烘豆机一般来讲的话我们会有一个抽风。OK， 我们这有叶片的有叶片，然后豆子在里面搅拌，然后风这边把它抽走，然后气体从那边出来，这是传统，这是半热风的一个系统。然后我会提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火力很强，所以锅子里面温度会上升 ，OK， 这合理。来，我抽风很强，所以锅子里面的温度也会上升，合不合理？合理。我抽风非常的强，强到那个火都快被抽进来了。你觉得锅子里面温度是上升还是下降？你看到这一点就很重要所以你看到我们讲我的抽风压力上升。我的抽风上升，无论你是风门变大还是抽风压力上升都没关系。重点在哪里？大家提到一句话，就是我们烘焙里面我们有提到所谓的对流热跟所谓的传导热。为什么我们不会谈辐射热？因为你量不出来，量不量得出来？可以，量的成本怎样？很贵。你可能需要去某某研究所，然后借一台设备，然后在那边手网摇的时候去量测空气中辐射热层，很累了OK， 所以为什么我们烘焙一般不会讲辐射热？量不到，量不到嘛，量不到。那传导热量不量得到？也量不太到，但是勉强观察得到。什么叫勉强观察得到？我一般会在里面插一根温度针那插这根温度针，它会间接的表达出传导热现在有多少，间接，它不代表绝对的数值但是重点来讲至少你有个东西可以去做量测，它数值不是绝对正确，但是可以做参考。那我们可以装一根排风温，或是装一根陆风温，然后去量测陆风的温度，它是绝对吗？不是，但是至少可以观察，所以烘豆一般来讲，我们都只会讲传导热跟对流热。然后呢，我们会得到一个状况，就是我把风门打开的时候，我的排风温度会上升，合理的我把风门打开之后，排风温度会上升，所以我们可以往前推，就是说，这时候锅子里面的温度应该是上升的。锅子里面哪个热的温度上升？对流热还是传导热？其实同时上升，但是我们比较能够观察到 ，OK， 我们现在会假设说，因为我把风门打开，所以在排风的温度上升，所以我们得到了锅子里面的对流热提高。但问题来了我风门可以一直开，然后温度一直提高吗？没办法，你开到一个程度之后，你会发觉到那温度是上去就下来，为什么？各位，空气经过这个火焰加热，再进到烘焙桶里面，它在这里加热，再进到烘焙桶里面，这个抽风速度越快，代表进去的空气量越大。进去的空气量越大的时候，你的加热火力如果没有调整的话，那个空气怎样？温度会越来越低。
OK 合理吗？哦，所以呢，你进去的抽风量虽然大，但你的对流热是高的吗？没有，是低的，是低的。好，所以我们在讲所谓的抽风量增加，所以我对流热增加这件事情，它只局限在一个很小的范围里面，就是我这个火力调这个风门大小，这句话是成立的。可是我这个火力超过这个风门大小之后，其他那这句话是合理的吗？就不合理了。所以有时候我们所谓的大风门，所谓的大火力，它是一个相对的范围，相对的一个范围里面是合理的。所以在这个范围里面，我风门调大是对我而言是比较大的风门。来，风门，因为我们要把烟排出去嘛，那我们已经说过了哈，烟排出去只要怎样？你只要有通道，它烟就会被排出去。烟很轻啊，它只要有一个通道就会被排出去。所以各位有没有听过烟囱效应？有没有？烟囱效应。烟囱效应是什么？你只要你的排烟管够长，超过3公尺或5公尺以上了，会因为温度差，因为热空气往上走，于是呢，它会在这个地方形成一个抽力。所以各位有没有发现烟囱都做很高，有没有？人家就做那么高才有效。所以你要在你家制造烟囱效应的话，你至少需要几公尺高的烟囱。一般来说，大概10公分的管哦，你大概需要做4公尺吧，3到4公尺左右，你才会有足够的烟囱效应。所以热空气往上，这里的气压变低，于是其他高气压的压力就会进来，所以你会看到一个抽的状况。所以你家里只要装一根烟囱哦，你会发现一件事，所有空气都会往那个地方跑，就这样子。我们在烘豆里面，只要你有通道，因为我们在这个空间里面，它温度很高，所以呢，它就会往有洞的地方出去。所以我们在这教室里面，假设烘焙桶在加热的时候，只要有洞的地方，气体就会跑出去。可是我们家的抽风机是为了什么？对，我们希望那个烟跑到我们想要去的地方。对不对？我们烟希望跑到想要去的地方。OK， 那我们用一个抽风机，然后把烟带出去。这时候风压需要很强吗？不需要。BB啊，5风得啊，多小你知道吗？大概这种风扇的最小量，它都有办法把烟带走。烟就是这么轻的东西。那现在问题来了，风门要开多大叫大？很多人会讨论这件事情，因为大部分的烘豆机里面都有风门。我的风门要开多大叫多大？这时候会提到第二个要点。第二个要点就是说，我必须把抽风打开，然后把银皮带走。而银皮带走这件事情，上次我们就有提到了，银皮它也很轻啊，所以你只要靠近那个抽风的地方，银皮就会被抽出去，所以跟叶片有关系。OK， 那我风门还可以开多大？大到什么程度？大到说我可以把豆子抽走，可以吗？不可以，对。所以你看风门有没有一个极限？风门的最小，你最小的风门最小怎样？烟至少出得去，然后最大是怎样？豆子出不去。这就是一个烘豆机里面一个合理的风门可以调整的。然后我们在里面去调整的时候，调整怎样？我什么时候我烟出，然后接下来就是银皮，银皮在哪个阶段是这些风门多大它就可以出去，你就会得到一个风门的最大、最小，然后跟大概中间的位置，你就会得到这台机器有效的风门。然后有些人说我的抽风机很强到连豆子都被抽走，你觉得这机器应该蛮有问题的吧？应该去做吸尘器，而不是来做烘豆机。OK 好，所以这是一般烘豆机里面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我们所谓的热这件事情。
它在一个范围之内是有效的，它在一个范围里面是有效的，有效的。哦，超过这个范围它有效吗？那变成无效，那变成无效。所以烘豆有时候你们在网络上看到资讯就是说，哦，我的抽风开越大，我的对流热越高。可是它这句话本身是合理的，可是它不合理的地方在哪里？它没有告诉你使用的范围。我是什么机器，用多少烘焙量，然后在什么火力的状况下，然后这个风门是有效的，它并没有提出来。所以困难点在这边，困难点，这就是大家在玩机器的时候最大的问题，最大的问题。那你要怎么去测试你的机器它的风门是有效的、合理的？很多人会用一些仪器哦，就是拿那个风速计抽风啊，然后量很多数字，真的有效吗？真的有效吗？哦，不尽然，不尽然哦，不尽然。它是显示某一个区块的一个重点。OK 哦，那所以，这是目前为止大家对于抽风这件事情最大的困扰点，因为觉得我风门开很大，可是真的很大吗？尤其现在有所谓的压差表，压差表原理很简单哦，那个表筒里面有一个指针啊。然后里面有一个膜，它这里面它分成2个空间，然后呢，你只要管子插在其中一个地方，然后呢，它那边只要有抽力或是推力，你这个指针就会动。为了让这个指针动，所以它需要有一定的压力。可是我们刚刚讲了，如果你的烘豆机的烟，它只要有一点点风就排出去，而这一点点的风，这一点点压力并不会让压差表有所动作的时候。你觉得这个压力是？你觉得这个风门是有用还是没有用？这句话意思就是说，在这台烘豆机里面，我这么小的抽风就可以把烟排掉，所以我得到一个最小的风门。可是呢，我拿了一个量测的单位，我拿量测器材，发觉到这最小抽风连那个针都没办法让它跳一下的时候，那你会觉得这抽风大还是小？你会相信哪一个？你会相信那个排烟管那边有烟飘出去，还是相信这个表？可是问题来了哦，大部分的人都是看这个表，为什么？至少这个表有数值。你看这个表会动，你就觉得哇，这个是有抽风，而且数值越大，你就觉得哦，这个抽力很强。它抽力真的很强吗？哦，各位做一个参考哦，各位参考哦。通常让这个表可以动啊，抽力真的是蛮强。